好，欢迎大家收看本期的一个武器百科啊。前段时间呢，有一个朋友私信我，为什么枪械它在射击的时候呢，枪口它会上跳，而不向左或向右或者向下呢？这其中啊，可能涉及到一个作用力与反作用力的一个原理啊。本期的武器百科呢，就跟大家讲解一下啊，枪口的前端进行上跳的一个原因，以及我们目前国际上一些解决方案。我们如今使用的所有火药推动弹头飞出枪管或者炮管的武器，在发射子弹飞出枪口的时候，弹头的运动和溢出的推进气体会沿着枪管轴线直线向运动方向相反的方向施加反作用力，也就是我们常说的后坐力。在这个情况下，沿着枪管的直线方向就会出现一个向后的力。而枪械的设计上，枪管的纵向中心线的位置一般位于整枪的至心上方，射手握枪和枪托的位置一般会位于枪管中心线的下方，所以在发射子弹的时候，就会出现以枪械某个点为中心，产生相反方向的作用力。而一般情况下，在枪口自律器和枪机缓冲之后，所产生的后坐力也会远远大于射手的手和身体的反作用向前推力，因此这个时候就会产生一个旋转的力偶，形成围绕自心施加扭矩，从而导致枪口向上抬起升高，这便是产生的枪口向上起跳的原因。早期的倒计时原理枪械，所以会造成更大的力矩差，因此枪口上跳会比较严重。后来的设计中，为了解决这些问题，新型枪械的设计在减少力矩的方向上面做了一些优化。第一个方案呢是尽量将枪管与枪托尽量坐在一个水平线上，这样的话呢，它所形成的一个力矩呢就不会那么的大，所以呢，它在发射的时候呢，它的一个上跳的一个幅度呢并不是很大。例如通过把枪管的一个导气机构设置在上方而不在下方，所以呢，让枪管呢尽量靠下。那么枪托的设计呢，在托腮的位置尽量设得跟枪管平行，这样呢，我们的枪管与枪托呢尽量都在同一个水平线上。因此，在射击的时候呢，你的一个枪托抵到肩膀这边大大的利用这个枪托抵消到一部分的后坐力，所产生的一个向上的这个扭力也不会那么大。比如说早期德国的 F-72美国的一个 AR-15、M16等等的，都是这样的一个设计方案。第二个则是加装枪口自律器，通过在枪口加装枪口装置，或者调整枪口的形态，通过上方开孔利用排出的枪口废气产生向下的推力，从而抵消掉一部分枪口上跳。比较典型的是 AKM 突击步枪采用不对称斜切枪口固定装置，这样可以抵消自动射击过程中枪口上跳。另外，苏联的波波沙冲锋枪的枪管套筒枪口部分上方开孔，下方未开孔，也是这个原理。而斯普林菲尔德军械公司生产的 V10手枪使用带孔的枪管和套筒，可以用来减少枪口上升，这些都是利用枪口废气控制枪口上跳的思路。而第三个是使用内部的缓冲机构和外部的抓握机构来实现稳定缓解效果，通过加装前握把，从而减少固定点距离枪口的位置，这样能够大大的降低力矩，用来实现稳定射击的效果。同时，在枪托内部增加缓冲弹簧，来实现整枪的后坐力的缓冲等等。这便是枪械为什么在射击的时候枪口会上跳和目前一些处理方案。更多精彩武器视频和武器相关的知识解答，欢迎关注武器亮堂微信公众号查看往期的内容。有其他问题的朋友也可以私信或者是在下方留言。我们下期见。